这项半导体微波通气设备在国内还是第一次看到，非常的轻便，用电量很少，它的容量可以充300路的电话或者是一路彩色电视。单套设备传播的距离可以达到60公里，一套设备价钱大概在美金10000元左右。这项设备全部的零件都是半导体化，明天在中国饭店还要示范一天，欢迎国内对微波通信有兴趣的人前往观摩。